我们钱江白垩纪恐龙化石的发现呢，应该说是我们国家恐龙古生物学研究近年来的一个重大的发现。我们在现场呢可以看见化石保存的数量非常多，呈现了不同的特点。从初步的观察看呢，门类也比较全，潜在的科研价值是非常巨大的。总体而言呢，我想我们钱江白垩纪恐龙化石呢，未来会成为我们国家恐龙古生物研究的一个重要的一个研究方向。